沿着这条林间小路啊，就可以走到木渎河。这我们就到了木渎河。乾隆是怎么坐着船从这儿来的？我也怀疑啊。这小河能吃水多深啊！而且如果来的话，乾隆肯定带很多那种冰啊，什么东西啊，不得急死啊，对吧？直接搁浅了，直接写一篇乾隆是怎么搁浅的？搁浅呢？乾隆搁浅记。吸烟区。